没事没事。我操，他这个还是有点严重的。你给他压力，就必须给他追到一个地方，还要去跟他对峙啊，让他理解到，我到最后一刻是我战胜了他的那种感觉。你先试他吧。没事没事，我不怕。没事没事。我操，他这个还是有点严重的。他这个基本上没有见过像这么严重的。都会一直叫。已经把人咬过了。咬过，对。是外卖员。外卖员管还咬过。有没有吃的多的？吃的。过来看。还有吗？先等一下。他就特别是男性，他就很怕。他这个确实很严重啊！我下一个。没有。直接上口刀啊！直接不想吃那。你现在能有什么方式能让他现在马上能不叫吗？安抚他。阿丽，直接吼一下他就那个。阿丽 no。大概给你简单的说一下，比如说他正向的去训练，其实就是像我是一个陌生人，但是这种情况你基本上达不到，你不可能让很多的陌生人，包括外卖员去像我这样去哄他给他吃的，那我们就需要负面的哈，负面的就是说由你去训练纠正，也可以是由我这个陌生人去纠正，当然也不太现实，对，所以说由你去给他压力，但这个压力呢，你可能之前吼他，那或者是打他，但是我觉得压力可能不够，也可能是没有让他理解，比如说咱们需要。不是说等他叫了半天之后再去纠正他，我们是等他叫的那一瞬间，第一时间你要做出很大的反应。我不知道他是什么情况啊？比如说你在纠正他的时候，你在轮动他的时候，他会不会想要咬？不会，那不会。他会怂吗？他会怂。他会怂那就还好哈。奥利啊，奥利，他其实都咬了我好几口了，只是他这个裤子比较松，所以说没咬到我肉啊。那种夏天呢，可能就咬出血了啊，这还是比较危险的。首先呢，只要咬过人的这种狗哈，你再去有这种场景的时候，你肯定还是需要注意一下。就算训练，可能也不会100%，只能说尽量的改善，就也要看他具体的情况啊。只说是你看正向的，就只是说花时间就行了啊。那首先这个人得不怕被咬，对，那就是很难实现啊。所以说咱们要给压力的方式，抓住他叫的第一时间点，及时的吼啊。但是你的气势状态就非常的强烈。接下来我给你演示一下啊，你平时纠正他会跑，也像这种到处跑吗？还是我不会，他会躲起来，因为他知道我不会对他特别凶。他会躲起来，就是可能你追了一下，他也跑到一个地方就不管他了。对。但是我们之后的纠正呢，是你给他压力，就必须给他追到一个地方，他是跑不掉的一个状态之后，还要去跟他对峙啊，让他理解到，我到最后一刻是我战胜了他的一种感觉哈，不是说他跑了就算了。其实他也没有那么强的信心，只是说之前这种场景太多了，他就会觉得是因为他的这种恐吓行为已经发展他咬人的行为，让这个人跑了。因为外面人可能一敲门上来，他自己给自己那种反馈啊，对，他就觉得是因为他叫让他感到有压力的人就走了，所以说他就会越来越严重，也没有去过多的干预吧，只是干预的不够彻底啊，可能就是你吼一下就算了就走了。其实我刚才也没有给他很大的压力，没有打到他，但是我气势状态够强。但是对你来说，你一会儿应该还是要给到他身体上的压力哈。基础的点就是抓住第一时间点，他一望出来的第一声，你都要吼得很大声，因为他叫的本身比较大声，所以说如果你吼小了的话，他是听不着的。你要大声的吼出来，就这种感觉。最后一刻一定是让他感受到，我是强的，我是赢了他的一种感觉。等他没有反抗情绪，冷静的时候，才能停止这一次的纠正。现在由你纠正他，你来纠正他，主要是气势。当然也可以，就是说负面正面的结合训练哈。首先让他不敢叫，完了之后呢，再把这些声音、这些场景给他联系起来。哎，这个声音，这个人一出现呢，你会去给他食物奖励，给他好处。什么阶段给他呢？他有时候比如说要叫我，到底是该制止还是应该？首先他没叫了之后，比如说我先通过负面的去纠正，比如说一敲门，我先纠正嘛，然后慢慢你看他这个叫，然后必须给到身上啊，不光是吼，给到扒使劲儿。拍他2下，你只要确保你去拍他的时候，他不会咬你，可以重一点，重一点之后，完了你的这个手可能还杵在他的脸上，对峙，让他感受到这一次是你赢了，不是给他一下说。我现在在外边吧，我在外边等个一会儿，然后我敲门。好，你到时候敲门。你可以很随意的状况，不用一直手。行，好，他就没反应了。
以后不要光是吼它啊，我说的你要吼它要给到身上，因为你吼它，它可能也就马上当下不叫了，这个是有好转的一种迹象。舍不得打，但是你还是要继续给到它身体上的压力，这样才能根治的更快啊。就是目前我但是刚才我说的是我去纠正它的，主要是给你演示一下，你有个直观的印象，怎么去给它压力。我是之后的气势状态去纠正它，懂吗？就是你先是让它明白有声响，有人敲门，有人开门，有陌生人来了，是不敢叫呢。他不敢叫了之后再有这个声，然后给他弄一个但是他叫了正常我们也要纠正他，对，必须要弄到身上，对，撵到他都要给他再拍拍状态，然后他没有，然后咱们再停止这一次再尝试我再出去好的，多待一下。好，你在这，你在这，撵到他多来几下对，指着他。好，这一次的纠正就算可以的。好，我再出去继续。出来。差不多了。就是这么一个原理，没有那么复杂好，明白了。你看他不敢咬了之后，明白了，慢慢他不敢叫，一敲门有声音，他没叫，你就去找个东西吃的给他甩过去给他吃。明白了，明白这个声音出现没有坏事发生，还会有好事发生。懂了，现在就没啥吧，就可以了吧？点赞关注，学习训犬知识。